哎，我说你又错车了，得得，还是我去吧啊！没有，没电了，你能来救我一趟吗？你好，三哥，好可爱，求养求养。两米七，我跟您说，哎，前排空间也不小啊。别吃了，就看你了。办公就一万间房子，嗯，你在底下黄，我们俩全程奉陪了。对了，哎我，你说咱也得放风两天，对不对啊？ 这活不错啊，陪玩一个礼拜。你不知道吧？啊，老板把那女魔头也叫过来了。哪女魔头？就那小蘑菇头，坏点子多着呢。那女魔头啊，麻溜的，赶紧的。不，从哪冒出来的这是？我也没看见，跟土豆成精似的呀。起大清早呢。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这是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好兄弟刘洋。刘洋，对，外号神医。神医是吧？啊，对对对。孙思邈也就这样。兽医，刘师真，兽医，啊，他非常厉害。今儿咱们安排满满当当，给您安排了一个女伴游。对对。 大高个儿，您看见您就知道了。哦，给我太喜欢了，腿长极了，陪太我啊！您那看您本事了。走了，谢谢。早上好，昨天休息的怎么样？还行吧。我是喜乐，啊，今天就由我来陪伴大家来进行长城的深度之旅。公司没人了吗？说的是。现在两两分组，来，手心手背。 哎，你怎么手心手背是吧？来来来来，手心手背。好，您这淘汰了，淘汰淘汰来，我们来，还是手心手背是吧？来，好来，手心手背。哎，您看这，我妈妈，这怎么弄啊？问题一，长城是什么时候被列入世界文化遗产的？1987。来，问题二，八达岭长城的开放长度加上帝豪GMT程序航版的 NED C续航里程是多少？哎，算算，我就知道喜欢。长城，多长？长城，多长？长城万里长啊！长城万里长，长城，长城，谁知道长城多长？我们算出来了，哎，两个人，我们算了，总共是453,741米。答对了，肯定作弊了，肯定作弊。托，我跟你说，肯定作弊。两组派出一个代表过来领取今日奖品。有劲，我来。来来来，看看是钱吗？一半一张，实在，你们这什么意思？符合你们，符合你们。你看我们这样，看我们这样，看我们这样。你小名，来来来，收点。这个谁吃的？别被他们偷了。还有一条，玩的开心。兵马未动，粮草先行。 李哥，我跟你说啊，涛哥他肯定作弊了。你就说他是个啊旅行大V啊，全球哪儿都去过是吧？那你数他不可能记得那么清楚。对，就你还不明白吗？真是的，都说这个真人秀没有剧本，没有剧本，老板肯定扣题了。肯定的。嗯，这最重要的是，您给他们1000，就给咱们250。哎，不过昨儿你开车接我试了一串，可不是这辆吗？还充满了电了，现在。昨儿我还真没仔细看。 这车开到长城吗？我刚才把小弟清零了啊，你可以算一下，现在哎满电，剩余续航还有450公里，您就别说长城了，你这一使劲能干到唐山去。开车开起来感觉还挺好的，感觉可以吧？感觉可以。反正我刚才刚刚看到这个车的时候，感觉首先颜值感觉蛮吸引我的，主要他刚刚咱上车那门儿我就不错。 对吧？就看着就有一种稳重的感觉，对，关键。对对对，就感觉那种声音最起码80啊、70、80万的。对对对，不像我心里想那种国产车，哎，一关车门那种塑料似的感觉，对，泡泡，对吧？对，感觉很效果很好的那种感觉。其实感觉这个车的叫什么呀？灵活性比我这车好，我觉得。现在操控性。 对对对，然后那个加速感觉比我那个秦Pro要好一些。你那个秦它那个续航多少？我续航NEDC 400，二零一八款的，对。
他这个是应该是2019年吧。他这是450吧 ，EDC。这两年这车发展真快，要再有两年，我估计没有旅程焦虑这事儿。你想一下啊，就你平常开这么一辆车上下班，这偶尔来个近郊，对吧？你能有什么焦虑，对吧？你也就焦虑焦虑，你有没有钱出去玩？也倒是。那你这么一说，哎，我感觉我更焦虑了。因为现在我觉得电动车已经发展很好，因为像这车，不管是360度影像，新手上手就开，包括这个座椅加热，这尤其像我媳妇这样的，比如怀孕了。要冬天了，要怀孕了，出去产检太不方便，太冷啊！这样提前 APP 把空调一开，这非常方便。这车开着比秦 Pro 舒服，尤其我这个驾驶位的空间，咱实话有一说一，就感觉坐得舒服。而且我这个刹车呀，我那琴啊，这位置特高，有时候呢从油门切到这个刹车是有点脚腕还老得抬，特难受。你像这个车呢，相对控制的，我觉得设计比较合理。车子的内饰也可以。这腿都是软的。我这个位置的主座驾的座椅都是电动可调节的。而且这车，哎，我接你在路上，哎，我就体验了好多功能。你比如说这个，手机充电，无线，无线充电。对啊，这个位置还行。还有这小设计，这挡把，摸起来凉飕飕的。啊，这金属的。自动空调。都有，省点事儿。对，那小车小红车配一小黑点儿，还挺喜庆。高配吗？还有个全景天窗，我最喜欢这种天窗，真的，又大又厚。这全景天窗夏天爽啊！这个吧，天窗我感觉最好的就是洗澡那种感觉。对，一抬头是吧？蓝天白云，我刚才感觉特别好。你猜那点还好点，你到西藏去新疆啊，那个去西藏那个全景天窗一开，我那种感觉就完全不一样。对，有时候跟大自然就完全亲密接触的那种感觉。哎，慢点，慢点。嘿，缆车，送缆车上啊，这肯定是啊。哎，这是最适合我们偷懒的。往返票140，要不来张单程票？你爬上去。凭什么我爬上去啊？你好意思一个人坐缆车吗？那就都爬。爬吧，你这特别爽。哎，这个缆车我还第一次坐，像这样的。我也是第一次坐这种缆车。以前缆车都是高速的那种。对对对。对吧？特别爽，这个感觉特稳。看胖子们多长时间能爬上来，累死他们。估计胖子累死了。跟你说，哎啊，缆车跟咱俩徒步都一样，哎，比他们还快呢。错不了，你知道吗？慢不了3-5分钟。就是。外号索尼克，跑得快极了。哎，我也一样。寒鸭是什么鸭？就是冬天的乌鸦，特别冷，所以叫寒鸭。夏天的呢？夏天暖鸭，叫烤鸭。啊，刚吃完，这还有下坡，这走起来就非常轻松。哎，咱这爬那么长时间，你累不累？咱吃点饭去。我这年纪大，昨天爬的又累又饿，我告诉你。缆车跟咱俩徒步都一样，哎，比他们还快呢。错不了，你知道吗？慢不了3-5分钟。就是。外号索尼克，跑得快极了。我也一样。南七楼，我还没开始，它就结束了。游人止步，这还没爬过瘾呢。你累吗？你俩都感觉没有啊？我也一点感觉都没有。So easy， 走起，年轻人矮呀、啊！你腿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我就是这个步伐，你不没感觉吗？
对，没感觉了是吧？看谁来了？哎，来来来来来，胖子，你们现在才下来啊？累不累啊？没感觉，没感觉吧？都没感觉，坐坐坐，一点都没感觉。坐坐坐坐坐，哎，我给你带礼物了，带礼物了，来来拿礼物，拿礼物。这个，来是哎，帽子很好，就是傻不戴的。不不不，这其实不是给你们用的，其实该送给你们俩的。什么？这是？知道怎么用吗？这个这么用，要饭去。要饭的，玲玲，到唐僧脚下坐这个角落里面吧。对对对，前面一放就可以了。你们已经没钱吃饭了吧？吃饭吃饭。我给胖子一个，来，我给李老师一个。侮辱咱们？我就是侮辱。不食嗟来之食，真的，咱们扛住了。我跟你说，就这样的包子，你说它有馅吗？有馅吗？那你吃不吃？不吃，咱就跟你说，咱就拽他们脸上，咱们就跟你说，真的。拿起来，咱就。喂，涛哥，今儿玩的怎么样？非常开心，你瞧你吧，非常开心。今天就辛苦辛苦，不辛苦，尝试这儿有点酸，腿酸是吧？一战成名，酸的。我们都没什么感觉，就小运动量没有什么感觉，真的真的，你感觉好极了，好极了。今天太嗨皮了，再早点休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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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确实是，辛苦辛苦，好嘞，辛苦辛苦，早睡早睡，好，再见再见再见，走了，好，睡去吧你们俩，好，祝你们幸福，祝你们幸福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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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见再见，可算是走了。啊，不，这个是不是就完事儿了？哟，二百五玩的咋样啊？今儿我们这是不是就完事儿了吧？明儿还有呢。啊？还有？还有什么呀？你猜。我不爬了。哈哈哈。我靠得进去了。而今半晌，红头月，月。